长期以来日本的海上自卫队，不论是装备还是训练水平都一直处于世界前列，在亚洲地区更是如此。其著名的八八舰队也成为了冷战期间除美苏外东亚最强的舰队。苏联解体后，红海军庞大的太平洋舰队在海港烂成废铁，而日本却一路小步快跑，继续强化海上实力。如今的日本海上自卫队不声不响的连航母都造了两艘，虽然日本对外一直称其为直升机驱逐舰，但是明眼人都知道这就是航母，日本海上自卫的出云号。在11月27日日本防卫相表示要将出云机改装为航空母舰，这下彻底不要什么遮羞布了，并且声称要引进 F-35B 战斗机装备到航母上。此前日本已经要求购买42架 F-35A 战机了，所以以后真的引进 F-35B 一点也不足为奇。这件事更为深层的意思是利用美国现成的 F-35B 战机实现垂直起降加隐身加五代机的配置，对于一般的国家来说已经足够用了，并不是什么国家都需要尼米兹、福特这种大型核动力航空母舰的。日本国内目前有多艘直升机航母，一旦全部改造成真正的航母，可以说就一跃而成亚洲最大的航母舰队了。对比可以看出尼米兹级比出云大得多，而随着出云号的改装，东亚又将进入航母对决的时代了。早在辽宁舰服役的那时候，我就说日本的这个两栖战舰就是轻型航母，毕竟哪怕是直升机航母也是航母，日本人玩文字游戏有什么意思，我们不能学，否则把辽宁号也叫护卫舰，前面再加个轻型，岂不是特别低调。日本自卫队自从成立以来就一直在搞这种偷梁换柱的把戏，为了重现当年航空战队的辉煌，加强太平洋的控制，一直是朝着航空母舰的目标小步快跑。可能又有人说了，日本不一定会改呀，说不定人家还真就拿来当救灾船用呢。安倍晋三下令让军舰前往灾区救灾，并开放舰上浴室给灾民使用。我只想说，相信日本不会改的人肯定也信当年买瓦良格回来是该渡船的。日本当年从大鱼级开始的假设，如今现在终于要成真了，日本海上自卫队参与国内救灾行动。不过日本彻底撕下伪装也好，这样我们或许会更有点紧迫感。我看歼31恐怕是彻底就没戏了，歼二式海航版估计得加快进度了，这样对上日本的 F-35B 也没有代差。出云机全长248米宽38米，标准排水量19500吨，满载排水量约26000吨，最大航速约30节，成员520名，最多可搭载 SH-60K 海鹰、反潜机、MK-101 扫雷运输机等14架直升机，可同时起降5架直升机。改造成航空母舰的话，预计可以搭载约10到12架的 F-35B 战机。F-35B 的性能非常适合小型航母，那么日本为什么还要坚持造航母？很明显，航母不是用来防御日本本土的，而是用来攻击别国的。两国作战，那么假想敌就是别国的经济发达地区，有了航母才能从海到陆打击别人的沿海发达经济区。上一条叫出云号的巡洋舰担任过天皇的座舰，也是侵华日军第一万潜舰队旗舰。其实原因很简单，很显然日本还没有放弃当年的美梦，就算做美国的小弟，对亚洲还是抱着深刻的企图心，这大概从明治维新开始就刻入了日本人的骨子里。就算当了美国那么多年的小弟，依然无法磨灭这股野心。有什么意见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，请支持一品文团队的各种文章集，独立专业，有种有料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